大海退潮了，海边一片绿绿的海草，真的太美了。带上的小夹子出发了，这刚下来啊，就发现了这么个好东西啊，一只漂亮的海螺壳，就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吧。一只小屁屁啊，趴在石头上，起床了，哟，跑得还挺快的，哎。嘿嘿，收了，带走。这家伙给他拽了半天呀，哎呦，终于出来了，哇，好大的一只梭子蟹，这张牙舞爪的，有点吓人。又来一个蓝色的派大星啊，漂亮吧？哦，黄色的，哦，蓝色的，哼，收了它。你看这俩小家伙，这是出来撒狗粮的吧？紧紧的抱在一起啊，这大白天的。喜欢这两个小可爱的，打个666吧。这大海啊，是我们的家呀，环境也得靠大家。在海边遇到垃圾啊，就随手带走。海洋保护一起来！我去，好大一块海带呀！哦，像这么大一块，得吃个年了半载的吧？哇塞，这儿发现一条大鱼啊，还活着呢！啊，这是鲨鱼吧？应该是退潮的时候搁浅在岸边了，一会儿把它放了吧。